站着要讲话吗？那边。这个悠闲的早上，各位贵宾早安，欢迎来到我们梦想馆。那各位所在的位置是我们梦想馆的大厅展示方，也是我们大厅里的迎宾之光，欢迎各位贵宾到来的意思。那我们看它看似像羽毛一样轻飘飘的，但是它的重量只有3500公斤重。想要问一下，是感情、健康、事业、心灵还是家庭？如果您这边圆球可以做选择，非常需要一下。往左边，对，啊，决定了以后就按。最重要，最重要。我们签署的目的就是为了健康。要开始吗？有很大的关系，因为我们这一次第六次商谈，就是商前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协议。这个协议呢，事关两岸同胞的生命安全和身体健康，所以呢，到这个梦想馆，人们有梦最美。我们追随的这个美梦，就是让两岸的同胞身体永远健康。平顺大快乐，谢谢光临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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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快乐，谢谢光临